不要再讲头发的事情好不好？好了，那讲一下最近，我们团在干嘛？没错，我们团最近大家都在忙着工作啊，上班上班，当车主的工作啊。对，这个要转念一下，我们失败了。OK， 这个出社会好不好？再教几个。对，好啦。很开心来到这个回归音乐季，啊，真的很棒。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彰化是那个音乐沙漠，我这样讲，可以吗？就是。有人可以来办回归音乐，我真的觉得很厉害，我觉得这真的是勇敢的人才敢做的事情啊，对啊，真的是吃力不讨好，真的。好，就是我们真的谢谢主办单位，还有你们以行动来支持的，真的很厉害，谢谢你们。好，好像可以了，是不是？拍手拍起来。好，这首歌，这首歌 ，In Say Love。Take my hands.
谢谢，我是 Be Private， 后面有。